我可以打断，可以试一下。哦，不是，我一下兵都没 A 了，直接往前走就给压力就完了。第一件还是出破败，第一件还是出破败。他做不了什么，你就压他呗。草里有眼，真有眼，原来草里没眼。有眼 ，OK。他如果不 A 兵的话，这个兵线其实往我们这边推的，我跟你们说，就是因为他一直在 A 兵，导致这个兵线没有往这边推。那就发育呗。只想永远的离开。把药吃了吧。怎么带了进化啊？这把？哎，我怎么带了进化呀？这把进化一点用没有啊？我想越塔，死了吧？应该需要闪现吗？不需要。没事没事，我们先不能死啊，我们不能死。只要不死就行，队友在后面嘛，我们不死就好了。哎，这也沉默到了，为什么？不是躲掉了吗？咬。
我们等我们的 E， 我可以打断，可以试一下。直接卖，不直接卖能干嘛？对面辅助还有 R 的呀，不直接卖干嘛？我觉得西南刀还是会改回来的，你们知道为什么吗？加了五的攻击，五的技能级数，变成30%了吗？但是那他有没有啊？什么都没有变贵，直接加强吗？啊，怎么了？兄弟回复一下，兄弟们回复一下，是直接加强呢，还是？我灯笼给我。A 错了，没办法了。A 错了呀！我操 ！A 十加这个已经削弱了吗？我操！我都还没看。等会儿去看一下热不丁。卢仙还是先出海妖好了。我都不知道热不丁了。不停机公告跟。